来看到最新一集的财经风向球节目，现在完整版本已经上架了，希望大家都能够多多来搜寻看好看满。在最新一集的节目当中，谈到了人民币兑换美元贬破了 7.25 元的关卡，外汇专家李奇展示警，有可能人民币走弱会拖累整体的亚洲货币市场，台币往 32.5 靠拢，短线上到底会不会看到33元呢？当然更多内容请大家务必要锁定每周二下午2点的财经风向球节目。人民币在今天破位，我觉得是一个蛮重要的讯号。日币破底，台币破底的时候，其实人民币是没破底的哦。如果今天是亚币净贬的话，对于经济会有帮助，因为大家是拼出口。但如果今天是资金退潮离开亚洲，那真的是整个亚洲的经济有出现风险。如果是中国原本在守 7.25， 那现在不守，它有点放手了。对，那有可能是净贬的一个讯号。所以你觉得是人行这边对不对？我觉得人行态度的转变了。对，有心放手。就是32.5还是台湾央行的防线吗？这是一个不说破啦市场的共识。你觉得32.5还是吗？我觉得目前应该会是一个收盘认为一个多空的重点。如果接下来央行觉得台币可以适度走贬，那突破了32.659之后，可能就会往32.8去走。那我目前并不觉得很快会看到33啊，先跟大家讲，就算美元走强，我不觉得看到很快看到33。是，那就先维持这样的走势来看。那只是往下很快的破32，除非是什么？除非是星期三美国的 CPI 低，然后呢，真的星期四他告诉你很快要降息了，或者是真的开始降息喽，那这个时候才有很快往下突破32的机会。